欢迎收看零年宝妈带7月龄宝宝看咳嗽的影片。小淘宝在听他爹打呼噜，早上咳嗽又吐奶了，衣服都没换洗的了。让他俩聊天去了，接点水给他洗漱一下。沉茶迎风的雏菊，茉莉花开的香气，闭上眼回到过去。家里也没人咳嗽好好的，就先开始咳嗽，一咳嗽就吐奶流口水，口水膏用的就可快了。清迈访客28号有货架保子们，早上10点一定记得来，价格超给力的那种。气量很大，一夜一片都没有。听到吐奶立马起来了。咳嗽之前我根本没见过他吐太多的，现在都是大口大口往外。今天家里开始零下了，真的是要入冬了。出门带拉拉裤比较方便。我想遇见你，那童年的希望是一台时光机，我可以一路开心到底都不换气，带出今天。淘宝看着还有点害怕，已经想哭了。他可喜欢看小朋友了。到家就睡着了。我婆说屋里热，要用夏天，清爽一点，涂上舒服。口水膏一天不知道涂多少次了。把我的小黄条吃了，这2天没空嘴啥都吃掉冲掉一半。也行，我也满足了，最起码别让我长肉肉就可以。几天没收拾我的被窝了。今天用我的大宝贝除螨仪。操作起来别停止，一按就启动淘宝。每分钟可以高频拍打36000次。撅着屁股看奶奶做饭去。这一会儿往外拍拍又出来，不出来他也说。那童年的希望是一台时光机，我可以一路开心到底都不换气，带出蜻蜓，穿过那森林，打开了任意门，找到你一起旅行。那童年的希望是一台时光机，陪我翻滚过的榻榻米。小淘宝每天这个点都能做手里又拿着他的手机，2颗小牙开心坏了。